难忘赵薇，苏有朋点赞杜飞依萍 CP， 但五阿哥小燕子才是永恒 CP。 杜飞和依萍在情深深雨蒙蒙中并不是情侣，苏有朋点赞他们组 CP， 想来是希望与赵薇合作再续前缘了。采莲与五阿哥共成一起，小燕子吃醋，一人骑马离去，五阿哥马上去追，可小燕子还是从马背上摔了下来，将腿摔伤。小燕子同五阿哥确定关系之后，第二天在亭子见面，五阿哥含情脉脉地望着小燕子，小燕子害羞，马上转移视线走开了。苏有朋和赵薇合作过《还珠格格》《老房游戏》，两人在剧中都饰演情侣，一直深入人心的 CP 都是《还珠格格》中的五阿哥和小燕子，他们已经成为了我们一代人的美好回忆，伴随我们成长。